说到杨幂，大家一定非常的熟悉，杨幂也被大家称为带货女王，在娱乐圈也是比较擅长穿搭的。这一次杨幂又把一条齐腰连体裤给穿火了，穿在身上青春有时尚，迪丽热巴都上头了，我们也可以多多借鉴一下。杨幂的这一身蓝色的齐腰连体裤穿在身上非常的舒爽，而这种淡淡的蓝色也有一定的降温效果，即便是炎热的夏天穿也一点不会觉得沉闷，同时这一种蓝色也有一定显白效果，让整个人看上去更加年轻。杨幂在下半身搭配了黑色的马丁靴，看上去十分的酷帅，而迪丽热巴穿上这一套蓝色的齐腰连体裤却搭配了不同的鞋子，这种白色的平底鞋更是塑造出满满的年轻气息。如果你想要休闲一些的话，就可以尝试热巴的这种白色的平底鞋，如果你想要帅气一些，也可以尝试一下杨幂的这一款黑色的马丁靴，所呈现出来的气质是不同的。